不让随便拍。哎，没事，我谁，主要是谁捉你啊？不行我就删了呗。没人管现在。这个地方拍一拍，效果很不错。这些工人也不管你啊，关键。你我发现你他妈老给客户拍这么一个机器的照片，根本不直观，人根本不理你。行，绕一圈算了，绕一圈。看看有没有人管你，没有人管你就算了。